大家好，欢迎进入北欧老吴的直播间。今天是2025年4月15号。我们今天的直播是从美东时间11点半，也就是现在到12点，只有半个小时。在等待大家进入直播间以及提问的时候，我们先说一个直播的一个时间变动，也就是这周我们看一个截图。因为这周啊，周末是这个 Easter 复活节假期，那么美股的话，4月18号是休假的、休市的。那么我在周五是有直播的，但是呢，因为这个休市，所以说直播就取消了。那么周四是有半个小时的直播，也就是4月17号。那么时间变动就是，周四的这个直播变成1个小时，4月17号变成1个小时，在这里做一个提醒，从11点开始，4月17号。好的，那么在等待大家提问的时候，我们可以先简单看一下现在这个标普大盘。现在整体这个大盘啊，目前是一个缓慢爬升的一个状态。现在这个快跌已经不见了，大家会发现现在快跌已经没有了，然后这个震荡区间开始变窄，你会发现现在这个震荡区间整体变窄。然后你从 VIX 也能看出来很多，然后还有其他的相关都可以去参考。我们先看一下这个，从这个4835涨到现在这段，因为它现在在日线上还不够比，经过包含处理之后的话，现在虽然说有超过5根 K 线，我们看裸 K， 就这段，它现在是不够比的，想要够比的话，要打掉这个5481这个位置才够比。我们看一下它的次级别，因为日线的次级别是1小时，但是呢也可以用30分钟，30分钟和1小时这两个级别比较的这个接近。如果用1小时的话，这个回撤是不够比的，在1小时上回撤是不够比，所以说没有办法画中枢。那么在30分钟上它是有中枢的，我们看一下4835在30分钟上有进入段，2次回落有中枢，然后开始离开，然后再次回落，这个还形成了一个300，也就是说周一回落形成了一个300，但是现在又开始出现爬升，这个爬升啊现在相对的比较缓，因为一般300之后，比较好的就是再次打掉前面的高点，对吧？现在是受压于现在这里也有一个200均，200均是压在这里。你会发现明显这里是一个偏缓的一个状态，因为明天我们看刚才这个截图，周三的话有一个美联储的讲话，对吧？这个是美东时间下午有一个美联储的讲话，然后周四的话有一个就业数据，基本上这个本周结束了，所以说可能是市场在等待周三，可能这个美联储的讲话是不是能够给到更多的一些信息，看美联储是不是要出手救市。对吧？所以现在这个状态是一个，明显是一个等待状态，它就是一个区间非常小，现在区间非常小。你要么就是再次突破5481，那这样的话，整体这个，从4835这个上涨的结构就是相对饱满了，进入段2次回落构成中枢，给了一个300，再打一个高点，甚至可以突到这个位置，对吧？这样的话就，结构是相对饱满的，那么就可能日线上这一笔反弹就可能结束了。对吧？因为现在反弹结束之后，还要看它能不能够碰到前面这个5504这个位置。如果说碰不到5504的话，如果说你以最高点6147作为下跌的话，还是一个1、2、3、4，只是一个4的反弹，还可以有5，对吧？日线上还可以给一个2买，然后再上去也可以。但是因为它现在周线上，我们之前说踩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均线，就是这个120周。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根均线，现在是止跌企稳了，但现在周线上也没有出现这个底分型呢。你想要出现底分型，你要突破上周这个高点，也是5481，对吧？所以说5481这个位置就相对的比较重要了。你只有在突破5481之后，周线上才有底分型，才有可能出现周线上的这一笔反弹。这个我在之前周末做周末复盘的时候跟会员朋友们已经讲过了，对吧？我们现在就看这笔周线上这笔反弹能不能够给到，这样的话
最差的就是给一个周线二脉嘛，再下来也可以。所以说现在就是先看有没有周线底分型，再看它周线上能不能够生长出一笔来。那么再往下降到周期的话，日线上现在是没有结构的。那么30分钟，现在就看30分钟，但是30分钟现在又比较怎么说呢？比较肉吧，走的比较肉，或者说它没有方向，也不往上涨，也不往下跌，就基本上就趴在这里。所以说这个位置是更多的是在一个等待。好的，那么的话，我们对指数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复盘，或者说简单的一个分析。大家可以提问你们想分析的这个个股，因为时间只有30分钟。在等待大家分析的时候，我们可以看一眼这个 VIX。这个 VIX 的话，现在也是比较好的，被压到30以下了，看到没有？现在已经压到30以下了，最好是压到这个中枢里面来，然后可能踩一下120天或200天。现在看的这个周期是日线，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么指数那边可以慢慢往上爬，对吧？给这个股票那边有一点喘息的时间。但是呢，这里也是可以回撤一下的话，再抬一下，给个二脉，然后再下来也可以。因为你要从这个起涨点的话，我们看这个起涨点，现在是已经跌破了这个 0.618 了，对吧？一般这个回撤呀，它如果说要弹一下的话，一般是不会跌破 0.618 的。现在已经跌破 0.618 了，现在我们期待的是慢慢能够跌回到这个中枢里面来。所以说现在以这个 VIX 来辅助判断股票那边的话，也是非常好的迹象。但是有一点就是它的小周期，我们看一下1小时上，在这个 VIX 的1小时的话，稍微有一点点现在变化，就是这里从这个起跌点是一个中枢，然后离开，但是昨天这个高点构成了一个小三脉，就这个位置，我们把它这个离开之后的给它补全，就这里出现了一个小三脉点，然后这里还没结束，也就是说这个价格 31.45 31.45这里现在是这个上面1小时中枢的三脉，然后现在也打了低点了。你看它这个 MACD 已经没有明显的像前面这里明显的往那个0轴以下往下扎，现在是没有明显的迹象，说明这个之前做空的那帮人用这个期权做空的已经 cover 差不多了，对吧？跌不动了，明显这个位置没有下冲的力量，对吧？所以说估摸着还能弹一下，就是说这里的话，如果说不能够继续往下走的话，可能要弹一下再下去，也就是说1小时上。这里可能要做一个，比如说这里这个再往下沉一沉，然后再弹一次，在这里做一个中枢再下也可以，对吧？但是目前明显是没有这个下降的这个动能，下降的动能没有不多，说明这个空头做空的用期权对冲的人差不多该 cover 的都已经 cover 掉了，所以现在明显这里是偏弱。它如果说不往下走的话，那么指数那边基本上也不会往上走，对吧？这两个是对应的。好的，那么的话，现在还没有人在提问，那么在等待大家提问的时候，我们可以继续看其他的。这样的话，我们可以这个不浪费这个时间。那么大家可以回看之后回看这个录播。在等待的时候，我们再看这个10年的这个美债。10年的美债，我们之前应该是上周做直播的时候分析过。美债如果说下跌的话，它的收益率是上涨的，对吧？现在它今天是下跌了 0.98%， 意味着它是上涨的。那么只要美债往下涨的话，就是说美债在这个位置往下跌的话，那么说明股票是有机会涨的。它涨股票，因为这个之前之所以暴跌，就是因为美债在暴跌，就是传导到股票市场了，对吧？所以说这个美债目前是一个非常健康的一个状态。那么我们看一下它这里，如果说能够起码拉回到这个200天吧。美债这个200天现在的价格在哪里？4.26%，对吧？如果说能够压回到200天，然后再弹一下，再往下走，看看能不能走出这种情况来。毕竟现在大周期上，我们看过大周期，因为在大周期上，这现在看的是月线大周期。如果说这里不能够再次突破前面的 4.8 的话，那么就有希望往下走，对吧？就走反向了，从这个 5% 这个位置就走反向。这是美债现在有可能的一种发展。最坏的就是再次突破前面的 4.8 和
5.001这个位置，就是意味着这个从这个 3.5 这个起涨点没结束，对吧？那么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月线大中枢，然后再打一个离开，离开之后看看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有没有背驰。所以说现在美债的话也是处于一个就是一个整理状态，它现在也是没有方向，类似一个中阴段，你明显在周线上更明显。虽然说从上一周这个上涨，那么它上涨的话意味着美债暴跌，虽然说有一个非常大的暴跌，但是现在慢慢又压回来。所以现在这个在美债上的争夺还是比较厉害的。但现在目前的迹象的话，如果说能够压回到现在是，你看我们看一下裸 K， 最好是能压到200天，起码压到这里，正好在这个120天和200天之间的位置，然后在这里歇一下，然后再选方向，对吧？这样的话，可能对股票那边有更多的这个喘息。看一下这个朋友的提问 ，Amy 朋友问这个 Meta 的话，我们看一下它的图形，它之前也是，看一下它的这个 K 日线。那么我们之前说过，它日线上现在反弹不够，就是这个现在大的科技公司或者大部分的公司日线图形跟标普都差不多，就是反弹这一笔都不够。那么只有看它的小周期，30分钟的话是有一个中枢的。那么现在我们可以把它30分钟的中枢给它画出来，这里有一个30分钟的中枢，对吧？那么现在其实就是在围绕30分钟这个震荡，就是在围绕30分钟震荡。你说目前为止没有中枢，对吧？那目前为止你指的是哪个周期？你得说周期呀，对吧？你要不说周期的话，那就没法交流了。所以你得说明你看的是哪个周期。那么在日线上，这里是现在是一个1、2、3，现在看它这个4浪反弹嘛。如果说它先把481再跌破的话，那就是3没结束，对吧？那么但是在30分钟上现在是有中枢的，30分钟上是有中枢，但是偏弱。这是如果说是进入段的话，2次回落构成中枢，然后现在就围绕30分钟在震。现在是一个1、2、3、4、5、6、7、8第9段了，现在已经30分钟快走出9段来了。如果说出现9段之后，看一下这里能不能够起来，能不能快速往上拉，对吧？现在整体是偏弱的一个状态。你的成本是600， 600的话，我们看一下600在哪里，基本上在这个位置，对吧？我建议你这个，毕竟这个快到财报了，4月30号，4月30号盘后的话是 Meta 的财报，所以说如果说你长期看好这个公司的话，也没必要割肉，对吧？你可以利用这些小的周期打一打短差，如果说能够看的话。而且这种大科技公司的话，当然好像昨天还是前天出了一个消息，说是，要对它进行这个反垄断的这个一个调查。当然了，这些反垄断调查之前谷歌了或者其他大公司可能都有过类似的这种，能不能够成是另外一回事儿，对吧？但是这可能是成为这个空头压着它的一个理由。所以说目前它是偏弱的，你去跟其他的大科技公司比较的话是偏弱的。所以说我的建议是，可以利用小周期先做一做短差，把你的成本降下来，毕竟600的成本还是偏高的，对吧？600在这里呢。但是我觉得解套不是问题，就是你可能回头你拿到年底的话，打个比方，我也不知道啊，但是基本面没有问题的话，拿到年底可能又打一个高点，对吧？所以说只要基本面没有大问题的话，你的这个操作可以这个稍微利用小周期做短差，这样的话成本能降下来，这样的话长期来看的话，你是还是盈利的，对吧？然后再看有朋友问这个 UPST 的话，好像也是一个这个散户关注度比较高的这么一个小票，对吧？之前我好像分析过这个。我们看一下它的结构，是 FinTech 是吧？那么 UPST 的话，之前我们是分析过很多，把它的这个结构给它清一下。这周线上有一个大中枢，但是呢，它周线上出现过一个3买，这周线上出现一个3买的呢，就周线上就结束了这个震荡。我们把周线上这个结构给它画全了，那它有一个非常关键的3买出现了。意味着它现在是走反向了，
看到没有？这里有一个周线的3买，这个周线的3买意味着它已经结束了这个震荡，现在又杀回来了。那么意味着是从这个最高点 96.43 开始走反向。那么就是说，从 19.93 这波的上涨可以结束了，带一个大中枢，然后带一个3买，周线上又打一个高点，出现了盘整背驰，对吧？3段背驰，现在是走反向。看一下次级别，把这个周期给它添加到小周期上。那么以这个最高点 96.43 作为这个起跌点分析，也就是 A0 点。那么左侧我们可以不看了，这些所有的这些都可以不看了。好了，现在就看 96.43 右侧这些，现在已经有3段，日线上有3段，但是第一段也是走得非常深，然后这个3段有背驰之后，跟其他的股票差不多吧，对吧？但是呢，也是4没出来，4不够，现在4这里也是跟其他的票是一样的。看一下次级别，次级别的话，我们看这个一小时上，它的1小时是有中枢，看到没有？它的1小时跟刚才那些是不一样，跟刚才那个大科技公司不一样，它的1小时上是带中枢的，这就是区别嘛。每个公司，一般大的科技公司，他们跟指数的相关度比较高一点，所以说图形上也差不多。所以1小时上现在是在做这个1小时的中枢震荡，对吧？那么你要么就是突破前面这个高点，突破 48.48， 你也可以从这个起涨点这里看看潜在的哪里能够到等比例，等比例这个 46.72 刚好是200小时，也突破了 45.48， 对吧？那么如果说能拖到这里的话，那有可能就结束这整个这波上涨。这波的话就是日线上那一笔，我们再来到日线上 46.72， 对吧？那么 46.72 的话，那么这个低点在多少？ 45.1。如果说它能够冲到 46.72 的话，意味着能够碰到 45.1， 这样的话就会形成一个反向中枢。看看形成反向中枢之后，是不是要再下去，对吧？什么时候可以这个做多呢？就是比如说形成了反向中枢之后，然后给你一个回撤2买，你可以做2买，然后看能不能往上走。还有一种就是这个拉升特别强，比如说直接干到这个120天，比如说到了60，那么这时候你可以做这种也是做2买，对吧？只有出现一个强势拉升的时候，就是说你这个力度需要出现变化。你如果说只是一个软绵绵的上涨，只是一个等比例的上涨，甚至连等比例都到不了的话，那么基本上这个反弹就是一个弱反。那么如果说连 45.01 都碰不到的话，那就是说明前面这段下跌没结束，对吧？所以说虽然说我们在这个已有结构分析的时候，类似一个复盘的时候好像挺容易的，你在这个位置应该买，这个位置应该卖，好像说起来挺简单，但是在当下交易的时候其实并不容易，尤其是你要这个中长线持仓的话，当这个走势啊并没有达到你的预期的时候，可能你卖不出去，你可能下不去手，甚至有可能你在上面一直在套在这个70以上的时候，可能这种反弹你都不会动，对吧？比如说到了这个46了，你都不会减，但是你不减的话可能又下去。所以说呀，我们一定要根据这个走势结构、走势图形来做你的仓位调整，而不是说单单就看自己的那个手里面那个股票的成本。所以说要利用这个波动来把成本降下来。你只有成本够低的话，那么从这种大幅下杀的时候，你才能拿得住。所以现在整体的这个 UPSD 的话，现在是走反向了。所以说你要是做多的话，就相对谨慎一点。那么它这个在5月6号盘后也是要出财报，一定要有变化，就是说一定要有，比如说这种1、2、3不背驰的时候，你才能够往里多加。在它这个下跌的这种走势没有出现明显动能变化的时候，你是不能往里猛加的，因为它可以一直阴跌的，它可以一直阴跌的。那你要是这样加的话，你就没头了，对吧？所以说，想要做多的话没有问题，但是一定要出现这个多空强弱的一个变化的时候，才能改变你的这个仓位。再看他问的这个 ASTS，
是一个 telecommunication， 就是通讯行业啊。这个我们之前也分析过，看一下他问的这个，也是很清晰的一个周线的一个中枢在震荡。我不知道你之前是不是也是你问的，有一个很清晰的周线一个大中枢，对吧？很清晰的一个中枢，现在也是之前是跌破过周线中枢的下沿 20.2， 跌破之后一个快速拉回来。现在好的迹象就是这个开始在零轴上开始收缩了，就是能够收回来的话，看能不能再起来，这样的话还有希望再冲上去。那么它之前从这个位置起来这波非常好哦，我知道了，我们之前好像说它这个是在结构上的话是一个 B 中 B， 就是说下面有一个大中枢，下面有一个大中枢，然后这里的两次回落的话还是一个300，就是说模型上的话基本上是这样。就是下面有一个中枢，然后这里往上涨，然后在这里再做一个中枢再上去。它现在的位置其实在这里，这里要做2个小中枢出来。那么它的结构的话，对应的是在这里，也在这里。所以说它现在是走的小 B 段，这一段的话是小模型里面是小 B 段，就是我们之前说的这个它这个位置是这样。但是呢，它这个震呢，你不知道它震多久，对吧？它现在是已经是1、2、3、4、5，已经震了5段了。它可以一直在震出9段来。如果说震出9段来的话，那就跟下面这个中枢的这个周期相同了，就是最好不要震到那么长。震的周期越长，说明这里的这个多空争夺的越厉害。所以结构越复杂，说明这个公司的这个基本面就可能没有那么的明朗，对吧？因为走势的结构对应的就是它的公司的基本面呢。这个走势结构越简单，说明这个公司的基本面越清晰，那么多空争夺的就越小。所以说这就是这个通过这个结构复杂度，我们就能够从侧面就能知道它的公司的一个基本面现在是个什么状况。那么我们主要就看这个周线上这一段，把它高亮一下，就这段有没有结束嘛，对吧？现在虽然说有结束的迹象，但是并不明显。现在它底分型已经有了。为什么说底分型已经有了呢？这个底分型是包含处理之后的，这是3根 K 线经过包含处理，现在底分型已经有了。那么就看这里能不能够这个底分型 18.22 能不能够撑得住。所以我们要看一下它的次级别。所谓看一下次级别的目的，就是看它次级别的结构饱不饱满，对吧？就是按照所谓的饱满不饱满，就是跟模型相比较，饱不饱满，这样的话就知道这个有没有可能结束嘛。对吧？越饱满的结构越容易结束，这就是这么简单的事儿。但是呢，从 35.49 跌到 18.22， 在日线上也是一笔，这里是出现过2次反弹，但是都是1小时上的一个反弹结构，所以说在日线上它是没有结构的，日线上只有一笔的下跌。然后现在就看这里能不能够先冲上去，给一个日线2脉，然后再下来也可以，对吧？所以说整体就是也是偏弱。它现在没有出现像前面这里，你去比较一下它这个前面这个动能，对吧？它是快速出现了一个底分型，然后从零就也离零轴不远，然后快速出现一个底分型，然后你看它这个 MACD 这个张口，对吧？这个 MACD 交叉之后张口迅速变大。然后一个快速一个往上拉升，现在明显没有任何的迹象，就是说快速拉升，它已经有5、6天在这里趴在这里了，一直是上不去。当然了，它可能也是财报这个时间只能是大约的时间，所以说不能够说一定是在这个时间。所以现在目前偏弱，你要是要做的话，如果说在这个位置利用底分型进场的话，那就守着这个18.22。如果说跌破 18.22 的话，先出来，跌破 18.22 先出来，因为它可以走离开的，再到日线上周线上看一眼。如果说走离开的话，那就是从这个 39.8 测一下，走离开的话，那可能要杀到 16.11， 这样的话就是一个等比例嘛，就是这是进入段，然后这是离开段，离现在的价格也不远，对吧？可以杀到 16.61 这个位置等比例，然后再起来，这样的话。这个结构是什么呢？这个结构是周线上的月线上的回落一笔。如果说杀到 16.61 的话，就是说这些的结构在月线上只有一笔回落。我们看一下月线，对吧？
现在月线上我们看裸 K， 现在只有这个一笔回落在这里，但是呢，现在这个前面这个低点可以再打掉的 17.5， 打掉 17.5 的话，说明是前面这个下跌没结束嘛，这里下跌没结束，所以说就是月线的再次回落。那么你也可以从前面这个起跌点，对吧？哎，刚好也是 16.15， 0.618 的话也在 16.15， 跟刚才那个等比例再看一下，等比例是多少？周线的等比例 16.61， 对吧？就是 16.61、16.15、16附近吧。16附近如果说再往上沉的话，基本上就是一个比较清晰的一个底了。所以说你能扛得住的话，就可以先不着急往里加的话先不着急。然后我们最后还有4分钟时间看一个朋友问的Jessica 朋友问这个特斯拉的话，我们之前我应该是在跟会员专享的周末复盘，应该上周的周末说过一下它，我们再看一下它的结构。它的结构呢是把它补一下，从这个 48.5 好像是我看一下，好像月线上已经回落够一笔了吧？哦，对，月线上它这个回落呀，现在可以当一笔用。这个回落是有5个月的，就是5根 K 线是够的。然后呢，但是上面有2根 K 线有包含关系，我先当一笔用，就是说它现在是在做这个月线大中枢的震荡嘛，看这里能不能够刚好也是踩到了月中枢的中轨这里，看看能不能够再上去，对吧？现在就是假设 488.8 488.5 跌到 214.5， 这个是月线上一笔可以，就假设它现在如果说结束的话，我要看一下它的次级别，周线上是一笔没有结构，然后日线上结构我们之前是讲过几次，这是起跌点1、2、3、4、5、6、7，是跌了一个7浪，因为在我们这个模型里面有7浪衰竭和这个9浪衰竭这2种模型，现在是跌了个7浪，但是波浪里面是没有什么7浪9浪的，对吧？但是在缠论里面是有7浪9浪的，现在是跌了个7浪之后，现在开始往上弹了，但是也是一样，跟这个指数我们需要看一下它的这个能不能够从 214.25 这里生长出一笔来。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次级别，就是这5、6根 K 线，1小时上有没有结构？1小时上也不够比，所以说它也是30分钟。那么跟其他的这个大的科技公司都差不多，对吧？30分钟上有这么一个中枢，我们说一下它的结构，这是进入段，然后2次回落构成中枢，然后再回来再去，对吧？就中枢震荡的时候，它是可以中枢的任意位置，但好在它是你看发现它的每次回落的时候，低点的开始抬高，这是最低点，慢慢的这个低点开始往上抬高，对吧？这是一个好的迹象。但是现在整体这个反弹也够比了，但是这个力度还是不强，最好是能够直接往上走，对吧？我们之前是测过这个用黄金分割扩展器测过它的等比例的位置，我们再重新测一下。就是这个又是30分钟的回荡，现在这个位置是如果说能离开的话，就是潜在的离开段，那么你要测进入段跟离开段，那么等比例在哪儿呢？ 28 2.24， 对吧？要有力度上去，这样的话才有可能再次回落的话，就可能出现3买，然后再往上走。这个现在还是没有荡出去，就是还没有脱离这个现在这个中枢。我们看一下这个现在震荡了多少段，1、2、3、4、5、6、7、8，第8段，看它回来之后的第9段吧。回来的第9段，如果说能够在中轨之上企稳的话，然后看能不能有什么其他消息刺激拉上去，必须要有力度。现在就没有力度，所以你能做的就是围绕这个30分钟震荡，就是回来了用小周期，因为现在的周期是30分钟，你可以用5分钟或者15分钟上找这个拐点，找这段的这个拐点，对吧？那么回来了买一买，上去了力度不够减一减，所以说现在它没有大的明显的趋势，就是在30分钟这个震荡。什么时候出现变化呢？就是一个3买的时候，甚至是出现一个3卖的时候。因为3买和3卖是我们用来判别是否继续进行中枢震荡的唯一标准，对吧？现在这2种情况没出现，那么没出现它就是继续震，
所以说其实分析起来并不难，但是能不能够做到每一个拐点抓回来的话，下面买了，上面卖了，那这就看你的一个个人功力了，还有就看你能不能够盯盘，毕竟这个周期并不大。你要想操作的话，必须要看5分钟或者15分钟，相对这个周期是比较小的。那看不了的话，那就把周期拉大，就是看日线，对吧？以214.25作为防守，只要不跌破它就要生长出来一笔。生产出来一笔之后，这里会有一个中枢了。什么时候强的时候再多拿一拿，就是起码要冲到什么120天，然后给回落，跟刚才分析那个票是一样的，做2买，对吧？如果说只是冲到了120天，也是弱呀。这前面这里也是冲到了120天，还可以往下砸的。这里只不过就做了一个反向中枢，那这个结构是一个带浪形的下跌，然后做了一个中枢，然后再打一个离开。这样的话，有可能让月上那一笔下落的时候，它的内部结构更饱满而已，对吧？所以说现在就没有出现任何强势的表达的时候，那它只能在这里震，也可以在这里震，在下面先可能盘出一个中枢来，盘出来一个中枢也可以，然后这样再有力度往上走。整体不要期望它有什么大幅的往上走，那有可能要到财报了，4月22号盘后，对吧？它有可能磨到4月22号。慢慢爬，在这里等着，要么往上走，要么往下来，都可以。所以说，现在在财报之前的话，不要期待有什么大的变化。如果说，马斯克也好，或者说特朗普那边没有什么大的消息刺激的话，他现在图形上没有大的变化。好的，那么的话，现在是美东时间12:02了，我们的直播就到这里了。那么我们周4的直播是1个小时，所以说大家可以参与周4的1个小时直播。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直播就到这里。